唐诗三百首，早春呈水部张十八员外，韩愈。天街小雨润如酥，草色遥看近却无。最是一年春好处，绝胜烟柳满皇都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京城里小雨纷纷落下，像奶油般细密而滋润，远看时草色清脆夺目，近看时则似乎若有若无。春天是一年中最美的季节，小雨和绿草远胜过满城的绿柳。再读一遍：早春呈水部张十八员外，韩愈。天街小雨润如酥，草色遥看近却无。最是一年春好处，绝胜烟柳满皇都。